特斯拉底背离，芯片要小心崩盘。美股为什么突然崩盘了？昨天的话也是全面下跌啊，全面崩盘，指数也是崩盘，反而是小盘股没怎么崩盘。那个表面原因是什么呢？表层原因是什么？表层原因的话是有一个美联储的官员说，今年都不需要降息啊。这个什么 Fed Cascari Float，什么今年都不需要降息。他这个是怎么看呢？就是纳斯纳斯达克指数到这个地方突然就崩了，突然在这里就崩下来了。这嗯，反正就后半夜就突然崩了嘛。这个一般就是美联储官员发表讲话引起的。不过这个是不可能的，今年不降息，这个是鬼扯。如果说真的不降息，他会跳出来反对不降息，他会立场非常明确，他不会说今年降息，今年不降息这种话。杰罗姆·鲍威尔但反对2012年的第三轮量化宽松，就是说他如果真的不赞同降息，他是会跳出来说反对降息的，不会说这种模棱两可的话。看一眼阿斯麦是吧？跌了，TSM，冲高回落。费城半导体很久没有走过这样的大线了，就这里有一次，然后一路上来都没有出过这么大的线。Google 跌的挺大，纳斯达克很久没有跌这么多了，从哪里开始过来没有跌这么多？这追溯到1年前都没跌这么大。标普500也是基本上这半年都没有跌过这么大的。亚马逊，Meta，特斯拉的话反而是有一点点轻微的上涨，这个就是典型的与典型的背离啊。它这样背离的话，就基本上证明这个底是基本上有效的，这个底是一个基本有效的一个底了。在指数崩下来的情况下，它还能往上走，就是说这个底是一个有效的底。它已经与其他七巨头开始有一定背离了。然后芯片要小心崩盘啊。这个美联储这个讲话，其实我是认为他是收了钱的，收了华尔街的一些演讲赞助费，一般是50万美元到90万美元，100万以内，一小半一套别墅的首付吧。啊，你说这什么意思？什么叫收了钱，对吧？这种讲话一般都是要收钱，否则是不会跳出来说这种话。我认为风险最大就是集中在这个东西。这三兄弟啊，一个是叫做费城半导体指数，一个是这个 AMD，一个是 NVDA。风险来源真正的来源是什么呢？人工智能回本很困难，就是说很炫、很酷、很高级，对吧？芯片一直买，芯片买回去以后，芯片回不了本。芯片买回去以后，发现回不了本，这怎么看出来的？其实一开始就是这样。人工智能其实一开始我就觉得回不了本。这两家什么公司？这两家叫做人工智能基础设施公司，
就是把芯片卖给别人，至于怎么用还是要其他公司。AMD 的话非常的危险啊，不过有算法加持的情况下，它是不会直线崩盘的，肯定会来来回回。算法是不会管你什么基本面的嘛，不会管你什么人工智能不人工智能，算法是你低下去就会买，买上来以后，又没有人愿意做趋势，然后这就是 AMD。英伟达的话就不去招了它。然后这个，嗯，英特尔要崩下来了。其实这个地方它跌下去以后站上了，我看到了，看到，但是我不会去说这个，因为我是不会去做英特尔。下一次的话可以讲一下什么是公司文化。这个基本上来说，我看这些公司是不会看走眼的，凉了就是凉了。这家公司里其实已经没有人关心业务了，都是在那混的。人工智能回本很困难，芯片买回去以后发现回不了本。如果是出现这样的问题的话，这些股都要往下走啊。阿斯麦是吧？TSM、阿斯麦、SM、ASML、飞腾半导体、AMD，嗯，反正最大的风险就是在芯片这边，机会的话是看在特斯拉这边，但是在大盘崩的情况下，它也不一定会涨，还是把这个拉下来一点。它能背离，就说明它已经走出独立基本面了，但是在大盘往下走的情况下，走的会比较拐来拐去的吧，不太好做。一背离已经是出现了，这个背离是跟其他几个巨头的背离。最近就不看好这些东西吧，有个叫做反向半导体指数，三倍反向半导体的，但是做空这东西不太好讲，又要止损啊，又要什么讲进场时机，又要讲结构形态，反正风险就是出在这边，芯片这几个大芯片股都要出问题了。出问题背后原因就是这个人工智能有点起不来，有点确实很帅，确实很炫，呃，但是找不到商业模式把它回本嘛。用户肯定是会有的，用户不用担心，找不到付费的商业模式。OK，那么暂时就是这样，也要注意芯片这边的风险。